像尊敬阿达玛佛一样尊重万历之外来临的罗教授和金教授以及李博士。东亚宗教文化学会，从宗教学界来说，这个是前所未有的事情。想邀请罗教授这些法师颁发东亚宗教文化学会中国分会副会长的聘书。我们中国汉传佛学院聘请我们尊敬的罗教授为中国汉传佛学院的荣誉院长。聘请金教授为我们中国汉传佛学院的荣誉副院长，聘请李博士为我们中国汉传佛学院他做研究员。言论佛教超越界限，国家反自己民国之内容提要，佛教超越界限。是佛教全世界意义上的超越界，transcendence 是超越界。佛教从印度传到中国，现在又传到澳洲，相信不会是普遍和的同样一个形态，它一定会根据时代的需要而不断的变化。发起文内容是这个样子，就是东亚宗教文化学会的宗旨是以中日、中韩日三国为中心，推动东亚宗教文化的研究，促进相关领域的学术交流，增进学者之间的友谊。传教都要王权的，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协调，取得王权的支持。但另一方面嘛，我们也可以看到，在中国这个王权对于宗教，对于整个的这个宗教来讲，还是比较。一种宽容的，要请三位教授见证我们的一不千家饭。一不千家饭是我们宗教传统，千年一降，舍吃臃肿，舍珍宝相，引到田中，宗教传统。花爵士讲。You are now endorsed. 是啊，我的身份。Imperial National Teacher of the Great Tang Empire. 开元圣古，开元圣古是我们的大会圆满结算。这个开元圣古呢？在开幕的时候，一般我们打的开元圣古就是指三位圣祖蓝华、唐元宗的亲自指挥开宗。一直到法难以后，我们慈悲宗主动退出皇宫内道场。开元圣古的后半部分呢，是表示以后的宋元明清的发展，重新。在我们现代的兴起，那我们闭幕的时候就是打这个重新兴升起的那个部分。